先将臂力练到20之后呢，去剑走取得玄铁重剑，然后到游戏中后期的时候，可以前往7月的时候呢，我们来到那个高仓市集，然后会先去波斯商人那边买天望飞石，然后在它的右下角有一个锻造工，我们跟他找到对话，就可以把玄铁重剑锻造成苍龙屠世刀跟白鸟鸣天剑了。